印度这次花费40亿巨资，耗时42年建造大坝，扬言要碾压中国三峡。而就在炸当天，国内民众全部沸腾，激动流泪。不料仅仅过了4秒后，大坝就直接倒塌，那究竟是何种原因导致大坝坍塌的呢？本期视频就让我们来详细了解一下近几年中国在大力发展、经济的同时，并没有落下基建的发展。我国花费了数十年的时间和无法估量的金钱，打造了如今完备的基建设施。我国已由此有了基建狂魔的称号。印度作为我国的邻国，自然是无法接受自己比我国差距太大，因此在众多方面，印度都想要超过中国。这次印度号称花费40亿巨资。 耗时42年的大坝将会超过我国的三峡，话音还未落，印度就被打脸了。印度大坝仅仅开闸后就迎来决堤，这就是40亿的豆腐渣工程吗？自从印度口出狂言以来，他们聘请了日本的专业团队进行印度大坝的建设。在建设过程中，他们对全世界宣称用的是日本最先进的技术和材料，建成的时候就是超越三峡大坝的时候。2021年。 在印度的阿坎德邦筹备了40年的阿坎德邦水电站终于完成。印度早在多年前就放出豪言壮语，说要超越中国的三峡大坝。正是因为多年前放出的狂言，引来了世界的广泛关注。在阿坎德邦水电站开闸的瞬间，不到4秒钟，瞬间崩塌。随之崩塌的还有印度人要超越中国的想法。可是这个大坝工程总共花费了40亿。 耗时40年终于建成，但在建成的瞬间，仅仅开闸4秒钟就垮掉，这到底是因为什么原因所导致的呢？首先，阿坎德邦水电站在修建之前所选的位置就已经广受世界的关注，因为修建的位置位于印度北部喜马拉雅山的山脚下。 要知道，修建水电站本来就是一项不易的工程，更何况是在喜马拉雅山脚下，所面对的地理环境十分艰难。为了能够让水电站顺利的修建完成，印度前前后后更是筹备了40年，投资了近50亿。其实，单从印度的修建时间和投入成本来看，这根本算不上什么。毕竟，中国的三峡大坝在建造时投入了近2000亿人民币。阿坎德邦的位置十分重要，位于印度北方。 东临尼泊尔，北面就是我国的西藏地区，该区域的划分也十分简洁。东北是喜马拉雅，山脉东南是大片的恒河平原。阿坎德邦水电站的位置就修建于恒河支流上。印度在决定修建阿坎德邦水电站时， 就对世界宣称修建难度要比三峡大坝高出20倍，印度对此也有自知之明。别说让他们修建难度这么大的水电站，就连修建三峡大坝都无法搞定，所以他们聘请来了日本的专业团队进行建造。印度所找来的日本团队实力非常强悍，经验也十分充足。可就是这样强的一个团队，为什么建造的水电站仅仅开闸4秒就毁于一旦呢？ 通过北阿坎德邦水电站的现场来看，跟日本工作人员的偷工减料并没有直接的联系，因为根据残骸检测发现，日本团队使用的工艺设计都是世界最优秀的，只不过是面对凶猛的泥石流时，无论多么坚固的大坝都会无法阻挡。 泥石流所带来的灾害，任何建筑都不堪一击，尤其是北阿坎德邦的水电站。就在喜马拉雅山上流的平均海拔在5000米以上，下流的海拔只有几百米的平原，这高度差水一旦流下来，冲击力十分巨大，更不用说是混杂着泥沙和巨石的泥石流。在如此可怕的泥石流面前，阿坎德邦水电站坍塌并非是质量问题。日本虽然是岛国，但是基础建筑经验长达60多年。 不管是机械还是生产，材料的性能都是世界前列，所以日本团队的技术十分优秀，并没有任何问题。那为什么阿坎德邦水电站会出现坍塌事故呢？这主要是因为日本团队对北阿坎德邦水电站现场的考察不足而导致的。大坝作为修建水电站不可或缺的部分，主要功能是用来蓄水防洪，同时还是利用高度差来增加水电站的发电效率。但是不要看阿坎德邦水电站位于 喜马拉雅山脚下，南面是海拔数百米的恒河平原，整体海拔在5000米以上，同时还有十几座海拔在7000米以上的山峰。正是这样的地理环境，导致阿坎德邦水电站的蓄水口落差高达2700米。在这样巨大的高度差下，日本团队并没有考虑到喜马拉雅山脉冰川运动的问题。日本位于地震带上，国内时常会受到地震、泥石流、
火山爆发等自然灾害的影响。然而对于海拔极高的山脉和冰川，日本方面就显得经验十分不足。正是因为这样巨大的高度差，导致喜马拉雅山上的冰块以很快的速度掉落，融化后形成的冰川水会向山脚流去，在流动过程中会携带着沿途的沙土和巨石，最终形成泥石流。冰川水夹杂着泥土和巨石从近3000米的高空落下，所带来的冲击力极大。根据相关的科学数据计算显示，冰川水所带来的冲击能量相当于数十千克的 TNT 炸药。如此强大的威力，阿坎德邦水电站在修建完成时就埋下了众多的隐患。虽然科学家无法判断冰川断裂的直接原因和来源，但是阿坎德邦水电站正式启用时是在冬季，那时候冰川出现断裂，很有可能是气候变暖所导致的。冰川前缘融化坍塌，近几年来全球气候逐渐变暖，冰川融化所带来的灾害也逐渐增多，全世界各国对冰川的探索也在不断的加深，但是没有任何一个国家能够对冰川的走向进行预测，更没有办法准确预报冰川灾害的到来。现在能做的仅仅是依靠 GPS 带来的信号对冰川进行简单的监测，至于人类难以达到的地方，想要进行完善的监测十分困难。印度北阿坎德邦水电站的泥石流事件仅仅是持续了几分钟所造成的后果却十分可怕，几百人因此丧命，同时很多的村庄被摧毁，让很多人都无家可归。这次印度水电站发生坍塌的主要原因，就是因为日本团队在进行设计和建造时忽视了自然环境的影响，并没有对冰川自然灾害认识充足，因此对印度带来了严重的后果。如果查看印度水电站大坝的历史，会发现有意思的事情，那就是这种大坝决堤事件在印度并不罕见且时常发生，比如1978年的印度古吉拉特邦莫丘2号大坝溃坝事件，2019年的印度蒂维尔大坝发生溃坝事件，贾坎德邦和扎里巴格运河大坝溃坝事件。按照正常情况来说，修建好的大坝使用年限在几十年左右，但是印度的水电站大坝每次都是在修建完成后不久发生崩裂决堤。印度官方给出的调查结果更加可笑，最常见的几种大坝决堤原因无非是强降水、洪涝、老鼠打洞，甚至连螃蟹都被印度抓出来当替罪羊。印度官方每次给出的理由都是因为自然灾害等不可抗力所影响的，完全没有考虑过自身的人为因素。大坝水电站的修建是为了保障百姓安全，促进国家经济发展，修建水平要按照本国的水平需求修建，但是印度盲目的追求规模效率却忽视了质量，往往会得不偿失。印度政府最令人气愤的并不是把责任推卸给自然灾害，而是对自己行为的不负责，对于百姓受到损失后并没有反思自己，而是更加疯狂地修建水电站。人类科技在大自然的力量面前十分渺小，就像印度水电站被冲垮的事情一样，日本团队虽然用上了最坚固的材料，觉得可以抵挡一切灾害，按照预想即便是发生地震，大坝也绝对不会出现任何问题，但是他们却忽略了冰川融化所造成的泥石流的可怕。人类科技虽然发达，但却没有达到任意支配自然的程度，所以需要与自然相处，融洽相处。印度不断鼓吹自己宣传自己的大坝能够远远超过中国所修建的三峡大坝，结果每次印度修建大坝不仅派不上用场，甚至没过多久就变成了废墟。反观中国的三峡大坝已经安稳地使用了几十年，至今没有出现任何问题。印度之所以喜欢把自己和中国做比较，是因为两个国家同处于亚洲，又都是世界人口大国，而且也都是发展中国家，发展和崛起的时间也相差无几。印度还有着美国的部分扶持，按道理来说同我们国力的确应该不相上下，军事、经济等方面的差距或许是短期内难以扭转的，于是他们想要在基建工程上来和举世闻名的三峡大坝掰一掰手腕，试试告诉了所有人答案。中国的三峡大坝其宏伟程度堪称睥睨世界，但其建造的困难程度同样也不可想象，就为了这么一个工程，有不计其数的国家领导、专业人员乃至于平民百姓做出了许多的奉献和牺牲，这种团结起来的力量就是印度人无法超越的。本期视频到此结束，喜欢的可以点击订阅，我们下期再见。